便是你娘，苏玉，她停留于我的一念之地。我娘？为什么我看不清她的样子？若想看清她的脸，不妨试试她的遭遇。 在想象你的样子，娘，你不想看看我吗？今后长大了，你能不能睁开眼睛看看我？ 你说错什么了？我娘她怎么要消失了？若想阻止你娘消失，拿起你的宝书，杀了我！不不，娘不要！连你娘的幻想你都留不住，娘，此生注定是个凡夫俗子。 我，我不仅要将你娘从你心中抹掉，还有你爹，还有韩灵纱、刘梦璃，慕容紫英，下一个便是韩灵纱。你若想阻止我，就必须越来越强大。云天河，你愤怒吗？ 昨夜怎么了？没事。别瞒我说，说。我昨夜突然体寒，但是那个紫英刚刚看过了，她说没事。天河，你怎么跟昨日有点不一样？你才不一样！今天不练了，走了。哎，不能不练啊！练会了我还能教你呢。我不用你教，啊、你不想学玉器之法吧？ 紫英师叔，这就是你说的引灵入剑吧？云天河，这引灵之法是谁人教你的？没人教我，不可能！此法以暴纵引灵，虽剑气霸道，但实不可控。<laughs> 到底是谁人教你的？你要是再练下去，必将外感内伤，心性大乱。我的心性很坚定。 娘给了我一副仙风道骨，我凭什么浪费我的天赋异禀？宁杀，啊，我们走。怎么了？啊，不，我没事啊。天河，天河，你快放我下！来你放我下来哎，臭野人，快放我下来呀！林师叔，天河，怎么跟以前不一样了？其中缘由，我自会弄清。